下雨了。哦呦，这有一只猫哎，长得好漂亮哎！你是谁家的猫呀？啊，长得这么好看，长得这么俊，哎呀，还受伤了，被别的猫打了吧？找不到家了吗？啊，你真好看，那跟我回家吧。哎呦，你看，这肯定是找不到家了。你跟我走吧，走。跟我走，跟我走，回家去，跟我回家。你看，跟我走。你还是去流浪去吧，这么凶，怪不得你主人不让你回家呢，这么凶，不要你了，拜拜，你走吧。小猫咪呀，你还在这儿啊？你还没找到家吗？啊，小猫咪，跟我走吧。怎么了？你找不到家了？你主人都不来找你了？跟我走吧，我家有罐头，我家还有毛条，我家还有冻干儿。你跟我走呗。那你还是去找你主人吧，你太凶了，拜拜，我走了啊。哎呀，这么好看的猫，哎呀，快走快走，待会儿你主人来发现了，就拿不走了呢。快跑快跑快跑，来先吸一下吧。这么臭。